这次蜘蛛侠真的惨了，史上最丑的反英雄莫比亚斯强势来袭。作为蜘蛛侠的最强对手之一，他不仅拥有蝙蝠的飞行和回声定位能力，还拥有无与伦比的速度和力量。莫比亚斯从小便患有罕见的血液疾病，他在疗养院结识了同病相怜的好友麦洛。这天，麦洛的医疗设备出现故障，陷入昏迷。危急时刻，莫比亚斯使用圆珠笔的弹簧修好了设备，成功救回了好友。院长得知，他只用一个小弹簧便修好了数十位科学家花费数年研制的医疗仪器，他惊叹于莫比亚斯的天赋异禀，于是推荐他去天才学院学习。画面一转，莫比亚斯已成为全球最顶尖的血液疾病博士。他开发的人造血液拯救了无数人，但唯独没有研制出救治自己的解药。不过他发现，蝙蝠的体内拥有独特的抗凝血剂，而这种抗凝血剂就是救治他的唯一希望。经过117次的实验测试后，小白鼠终于存活了下来。于是莫比亚斯决定开始进行最终实验。很快，他和助手马丁来到渤海的货轮上，马丁将血清打进博士的体内，然后将他固定在医疗椅上。就在这时，船上的一名雇佣兵来到实验室，马丁警告他赶紧离开这里。就在两人争吵时，博士却突然消失了。两人紧张地四处寻找，没想到博士像蝙蝠一样倒挂在天花板上，还露出了吸血鬼的獠牙。雇佣兵害怕地朝他射击，变成怪物的博士迅速攻击了他。马丁赶紧将他锁在了里面，并试图唤醒他的理智，但突然响起的警报让他陷入了狂暴状态。这时，其他的雇佣兵也赶了过来，准备对他发动攻击。马丁上前阻止，却被对方撞晕了过去。博士见状，爆发出强大的力量，撞破玻璃冲了出来。看到昏迷不醒的马丁，博士被彻底击晕。仅一个瞬间就干掉了四人，几米后的钢门也是轻松破开。随后，他凭借灵活的身法穿梭在船舱的各个角落。对方还没看清他的样子，就尽数领了盒饭。而等博士再次醒来后，变异的身体逐渐恢复原样，自己也变得异常强壮。回到实验室，他查看了监控，目睹了自己的所作所为。于是他赶紧呼叫了支援，然后带着仅剩的两只血晶跳下了轮船。可刚回到实验室，他的双腿就变得软弱无力。他马上拿起一包人造血一饮而尽，很快身体便恢复了过来。随后，他开始测试身体的变化。血晶虽然治好了他的病症，但也让他变得异常渴望鲜血，而他的体能也得到了超越常人的加强，不仅可以控制蝙蝠，还拥有蝙蝠回声定位的能力。然而这一切都需要血液的支持，而人造血的持续时间却越来越短。他将自己关在实验室内，想借此测试自己的承受极限。就在这时，好友麦洛来到实验室，正好看到急需血液的博士。在他的指示下，麦洛拿来了一袋人造血，服下血液的博士瞬间变得强壮起来。看着博士的身体变化，麦洛羡慕不已，拥有健康的身体一直是他的梦想。他请求博士给他注射血清，但博士不希望好友也变成嗜血的怪物，于是拒绝了他，并将其赶了出去。眼看希望就在眼前，麦洛又怎会善罢甘休。